詞語一、望梅止渴，望梅止渴。二、率領，率領。三、頭昏腦脹，頭昏腦脹。四、沒精打采，沒精打采。五、攻打，攻打。六、飛揚，飛揚。七、烈日當空，烈日當空。八、口乾舌燥，口乾舌燥。九、消沉，消沉。十、激勵，激勵。11、濕潤，濕潤。12、精神抖擻，精神抖擻。成語一、化險為夷，化險為夷。二、五體投地，五體投地。三、自食其力，自食其力。四、同流合污，同流合污。五、弄巧成拙，弄巧成拙。六、同舟共濟，同舟共濟。七、得寸進尺，得寸進尺。八、雪中送炭，雪中送炭。課文第二段。一天，軍隊來到一片大荒原，片上驕陽似火，地面熱浪滾滾，酷熱的空氣使人感到窒息，將士被曬得頭昏腦脹，口渴極了，可是，他們找不到水源，眼前除了一片乾裂的荒土和飛揚的灰塵，什麼也看不見，第三段。烈日當空下，將士口乾舌燥，意志消沉，走得越來越慢，更有幾個體弱的暈倒了，曹操很着急，如果久留此地，恐怕大大減慢軍隊前進的速度，而且可能有更多將士倒下，曹操悄悄問向導，附近有水源嗎？向導搖搖頭說，泉水在山谷的另一邊，還要走好長一段路才到，曹操擔心再找不到水源，讓將士喝水和休息，會使軍心渙散，